欢迎大家收看佩洛西访问台湾中美开战第三集。佩洛西星期一傍晚对外界发表会正式访问台湾，这对中美两国以及台湾海峡两岸会发生严重的政治与军事后果。佩洛西众议长访问台湾，中方必将采取坚决应对和有力的反制措施，捍卫自身的主权和领土完整。至于是什么措施，如果他敢去，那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吧。I don't ever talk about my travel because, as some of you know, it's a security issue. Well, I think that the military thinks it's not a good idea right now, but I don't know what the status of it is. 佩洛西在周末的时候启程访问新加坡，曾经宣布访问亚太国家，包括新加坡、马来西亚、日本以及韩国，并不包括台湾区域。不过在星期一傍晚的时候忽然间发言说可能会访问台湾，这纵使中国外交发言人郑丽娟发出强力的抗议佩洛西众议员、美国众议员访问台湾，他说这也造成对中国中华人民共和国的祖国产生胡琼的台独事件，已经保护祖国武统统一台湾的自由以中国人民共和国的主权，将会采取一切的行动。如果佩洛西敢访问台湾，他说郑丽娟说大家就拭目以待吧，看中华人民共和国如何打击这个台独分子。如果我们从佩洛西的事件看来，从六四事件、天安门事件至91年他在中北京的公园先出遍布条抗议以及悼念天安门事件的战魂，而且在北京天安门事件的台独分子听说也是由佩洛西一手策划以及培训出来间接的，还有他以西塞喇嘛访问美国给支持，并且当时给六四事件的中国青年给政治庇护条件，他是一个专门对着中华人民共和国共产党哪里有痛哪里踹，哪里 有痛处哪里撞，所以中国人民共和国形容佩洛西是一个老妖婆。因为佩洛西在周末启程访问新加坡，现在周末以及星期一都在新加坡，星期二早上他或者会飞往马来西亚接着他的启程，在星期四与星期五会访问韩国与日本，在中间空档有可能他会转着跑过去台湾访问。在周一傍晚的时候他向外界透露他可能会访问台湾，这已经激起的千层浪在中华人民共和国，而且外交部中华人民共和国郑丽娟将会采取一切的政治行动。不过一切的行动让大家拭目以待，最重要的是佩洛西在这届的退选之后他或者不能够加入竞选活动，所以他这是一个可以说是退休政治体坛上一个政治演说，所以他要留下历史时刻，所以他故意让这次的时刻向台湾访问成为他是有史以来成为美国最高第三号人物访问台湾留下历史的见证。川普美国的前任总统也曾形容佩洛西是一个 Crazy Nancy， 他曾在川普总统发言的时候在背后一直撕掉川普的演说稿，所以可看得出佩洛西这个人是一个激进分子，哪里有问题他偏偏往哪里撞，哪里痛他又往哪里踹，这正是为什么中共形容他是一个老妖婆的原因。而且中国已经在东部沿海部分发布了连续5天演习5场军事演习活动，向东海部分射击，所以
这次的军事活动对中共来讲是十分的穿击以及十分的摘要，让大家拭目以待吧。至于佩洛西如何到台湾访问呢？有人传言说可能他坐着潜水艇，也有可能传言他可能会偷渡过来。至于他之前启程访问亚太时，他不包括台湾，他就是想找一个空档时候，让中共防不胜防的时候真真假假，找一个空档期忽然登陆台湾岛上面，让中共防不胜防。所以可见他这个人是十分的激进，十分的偏激，以及十分的提倡台独分子的主导先锋。现在台湾方面，特别是蔡英文，全部对佩洛西是否访问台湾采取沉默态度，不敢发出任何言行以表态。这次的旅行对佩洛西来讲是一个毕业旅行，听说他也不放弃下一次的竞选活动，所以这次的毕业旅行他想留下历史时刻，所以成为最高的官员访问台湾，成为一个历史的见证时刻。而且中共方面的胡锡进发言，必要的时候会把佩洛西搭乘的飞机击落，以防止他访问台湾。不过中共方面并没有发表会采取哪一些重要的军事行动以抵制佩洛西，只是说佩洛西以及美国方面要对这一次的挑衅活动，佩洛西访问台湾，承担一切后果。如果佩洛西来到台湾访问，这将是从1949年以来台湾面对的最大的军事与政治危机。这佩洛西访问台湾会不会造成台湾岛4300万人民受到中共的军事威胁，以及发动战争武统台湾，他佩洛西这个人要付出沉重的代价以及历史的责任。这佩洛西这次访问台湾对台湾岛的人民来讲是完全讨不到一点的好处，而且台湾岛的4300万人民要面对战争边缘的威胁，十分的恐惧。这台湾岛的人民会活在战争的阴影与恐惧之下，因为佩洛西这次打算访问台湾，佩洛西这次访问台湾真正的危害到台湾岛4300名人民的生命财产的威胁。因为佩洛西与中共有很多的恩恩怨怨，而且他来问台湾完全没有告诉台湾真正的访问日期与时候，所以他会把台湾当作一个玩偶和一个工具，以及对他中共中华人民共和国施以报复行动，而且把台湾当作毕业旅行十分的可笑。在8月1号建军节，习近平对解放军三大战区发出敏感喊话，解放军必须聚焦备战打仗，解放军必定要敢于牺牲，打击任何一切的台独分子，让他们付出惨痛的代价。近期解放军也在重点的战区备战，一年举办了5场沿海东岸的军事演习，而且发射导弹等等，击落一切来犯的飞机，这简直是对佩洛西访问台湾给一定上的军事与政治上的施压。解放军也派出多架飞机绕着台湾飞行，以坚决抗议佩洛西访问台湾。解放军的东部与南部战区以及北部战区都发挥了5场连年的军事演习行动，抗议佩洛西准备访问台湾。方清强调，这次的演习是坚定不移的捍卫国家主权与领土的完整，以防止台独势力渗入台湾海峡。这次佩洛西是否访问台湾，听说他会从菲律宾搭乘飞机直往日本，可能以机飞机有故障为由半路降落在台湾的松山机场。至于习近平讲解放军在八一建军节需要敢于牺牲，解放军是否敢于击落佩洛西所搭乘的飞机访问台湾呢？跟着历史见证的
坠机时刻，习近平看到这次乌克兰的战争是美国在煽风点火，让俄罗斯一头撞进乌克兰的战争，所以这次佩洛西的访问台湾事件，台独分子的提倡或者是一个政治陷阱，让解放军中华人民共和国跳进台海海峡的两地战争。因为现在中国是一个比较不稳定的时刻，国内面对非常多的 COVID 的危机，而且经济状况也十分的不稳定，而且在科技方面以经济实力上要追上美国还有好几年的时刻，所以中国与美国在这段时间擦枪走火，对中国来讲是十分的不利。所以中国习近平可能派出轰20飞机绕台湾海峡或台湾岛飞行一圈，避免掉进美国拜登所设立的政治陷阱，好像就如普京掉入美国所设立的乌克兰的政治陷阱、军事陷阱，以避免这场战事。所以这场战事会否的打与不打，多数应该照我个人的预测，70-80%是不会打，只是一个政治恐吓。中国半飞战机台湾岛游行一周，或者等了4-5年的时间，等中共的军事人民解放军空军海军已经成型，有一大批的航空母舰作战群大加以实质，中国或者会在台湾海峡与美国真的发生一场真正的擦枪走火、一较高低的时候。而且近期以来，拜登是美国有史以来的在位总统的支持率是最低的，低于38%。可能拜登借用这次的台海危机，把中国人民解放军习近平拖入谷底，让拜登成为一个暂时总统，所以他就能够稳住他的政权，让民主党能够在美国的朝野如虎添翼。所以对拜登来讲，这是一个一劳永逸的好计划，他一时之间就除掉普京与习近平两个人的威胁。所以习近平已经提防到这个拜登所设下的阴招。谢谢大家收看这期的佩洛西访问台湾中美开战第三期，我们在下一期佩洛西访问台湾第四期再见，以一支最新的战情。谢谢。